走过人的路，神的一年，高过人的一thank you.
当我想起你宝贵时价，为了我的过分你受刑罚，为了我的意志你受鞭策，为了我的救赎付上代价。每当我想起你牺牲的爱，我要高举双手献上敬拜，我的心要不停献上感谢。主耶稣，你为我做的一切尊贵高雅，配得我赞美，荣耀君王，配得我尊崇，再次献上赞美。向你歌颂，感谢主你为我付出的爱。一起来。每当我想起你牺牲，我要高举双手献上敬拜，我的心要不停献上感谢。主耶稣，你为我做的一切尊贵羔羊，尊贵羔羊，向你歌颂，感谢主你为我付出的爱。好，还没有唱诗歌之前，我们先朗读神的话。神的话是在诗篇第30篇11跟12节很整齐的，1、2、3。Thank you.
赞美的生命，让我们的生命是一个敬拜主的生命。我们感谢赞美，谢谢你们，你是那位每一天每一时每一刻与我们同在，帮助我们，给我们恩典力量的神。主啊，谢谢你，无论在面对任何的困境逆境环境中，神啊，你永远没有离开我们，你是我们的力量，你是我们的高台，是我们坚固磐石，主，我们信靠你，永不动摇。阿门。是的，主，我们向你举手，我们向你仰望。Thank you.
现在是圣餐时间，圣餐是专为基督徒所设立的。如果你已经洗礼并且明白守圣餐的意义，等一下我邀请你一同的来跟我们一同的来领受。让我们来到圣餐桌前的时候，让我们纪念耶稣基督为我们的罪而死，同个时候向世人宣告耶稣基督会再来。此刻请听我来念这一段经文。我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领受的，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祝谢了，就掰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只等到他来。所以无论任何人不按理吃主的饼喝主的杯，就是干犯主的身主的血了。人应当自己审查，然后吃这饼喝这杯，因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体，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这两节我请我们大家一同的来宣读：人应当自己审查，然后吃这饼喝这杯，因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体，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此刻让我们安静在主的面前，让我们求神鉴察我们的心，让我们的不走动，让我们安静在主的面前，一同的来向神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你，我们来到主你的圣餐座前的时候，我们要纪念主付出的爱。你为了我们的过犯而受刑罚，你为了我们得医治而受鞭伤。主啊，你的身体是为我们而舍，你的宝血是为我们而流。愿我们凡来到你面前的每一个人，都能细细地审查我们自己，好叫我们在吃喝的时候，从主你的饼和你的杯得到生命，而不因着忽略审查吃喝自己的罪。主啊，求你赦免我们亏欠主、亏欠人之处。我们求主你的宝血涂抹遮盖，求主与我们同在，并且亲自祝福饼和杯，使我们更加圣洁地来侍奉你，生命长大，灵性强壮，守节心清地来侍奉你。我们如此恭敬祷告，奉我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此刻让我们举起我们手中的那个饼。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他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掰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而舍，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让我们存着一颗敬畏神的心，让我们一同的来领受。饭后照样拿起杯来祝谢了，就说：这杯是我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让我们存着一颗敬畏主的心，一同的来领受。让我们继续的站立，让我们来宣读使徒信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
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皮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让我们请坐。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大家早上平安。要等到几时呢？五月十二号的联合早报的这个标题，新冠疫苗还要等多久，就报道了世界各国的这个疫苗进入了这个临床试验，非常的多。这代表呢，我们距离研发出这个新疫苗更加贴近了。就在全球这个新冠病毒还是继续的攀升的一个光景里面呢，似乎是在黑暗中的一道曙光。新加坡政府也在6月2号的第一个阶段的阻断措施里面放宽了一些的措施，然后接下来假如我们社区的这个案例呢继续的保持稳定，还有呢我们客工的这个案例的病例呢也得到控制的话呢，我们就能够放宽更多的那个措施，政府就能够放宽更多的措施。然后到第三个阶段呢，政府说基本上就是多数的那个经济活动呢就会恢复。从现在到第三个阶段呢，只要一天这个新疫苗还没有研发出成功推出市场呢，国民还是需要遵守很多的这一些安全的防范措施。在这样的一个光景里面，我们很多人都会问，到底神啊，这个疫苗几时才能够推出市场呢？神啊，到底我们几时才能够恢复往常的那个生活呢？我们到底几时才能够恢复我们的教会生活呢？今天我愿意与大家一同来看哈巴谷这一位旧约的先知，他当时在怎样的一个情况下呢，也发出同样的一个问题，他心里的那个情绪就好像现在我们一样，我们问神，神啊，到底这一个病毒几时能够消失，让我们恢复到那个平常的那个日子呢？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位先知哈巴谷先知他是怎样的一个人。基本上哈巴谷他就好像我们旧约提到这个约伯这个人物，当我提到约伯的时候呢，我相信大家想到的第一个描述呢就是痛苦，对吗？约伯就好像非常痛苦的人，圣经描述他是一个完全正直的人，是一个敬畏神的人，但是呢他却遭受到家破人亡。约伯他向神呼喊他的那个痛苦，同个时候呢，这一位哈巴谷他也是一个所谓的一个好人，但却是面对到就是不好的事发生在他的身上。约伯是为着他本身的事情，然后呢这一位哈巴谷呢他乃是为着国家的事情。当初哈巴谷呢就向神质疑，向神发问的，为什么这个神允许这些所谓不好的事情发生在这个国家呢？在我们还没有看经文之前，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让我们同心祷告。亲爱的主，我将以下的时间交在主你的手中，求恩主高牧孩子的口，让我所讲的主你能够按着主你自己的高牧种在
弟兄姐妹们的身上的时候，让你的道成为我们脚前的灯，我们路上的光，让我们听到也有能力行道，荣耀主你的尊名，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呢哈巴谷发问了神哪一些问题，然后呢神又怎么样的回答他。经文记载在哈巴谷书第一章，我读2-4节，耶和华啊，我恳求你不垂听，要到几时呢？我向你呼求，我向你呼叫，有狂暴的事，你却不拯救。你为什么使我看见恶行？有奸恶的事，你为什么见而不理？毁灭和强暴在我面前，纷争和相斗常常发生。第4节，因此律法不能生效，公理无法彰显，因为恶人把义人包围，所以公理颠倒。基本上呢，哈巴谷先知呢，他呢跟神说，他说神啊，你所疼爱的百姓竟然生活在百般的痛苦中，你看到主他们如何受到那些恶人的那一个欺负，但是神啊，你竟然好像没有出声，也没有出手来帮助我们的这些百姓。神啊，我非常的非常的伤心。神啊，你到几时？要等多久？神啊，你才会介入这样的一个不公义、没有公理的一个环境里面呢？神啊，我还要等多久呢？这是的哈巴谷向神发出的那一个质疑。然后我们来看神他怎样的回答他的这个问题。神说，你们当看列国，要定睛观看，就会大大惊奇，因为在你们的日子，我要做一件事，即使有人说了出来，你们也不会相信。第6节，就是要兴起加勒底人，那残忍凶暴的民，他们遍行全地，占领别人的家园，他们恐怖可怕，自以为意，趾高气扬。首先第一点，哈巴谷向神说，神为什么你允许这一些恶人占领犹大国？为什么你默默不出声呢？神的回复，第一个回复呢，就是也是跟我们讲的，就是呢，我们要定睛观看。我们再看经文怎样写，神回复哈巴谷的那一个质疑的时候，他说，你们当看列国，要定睛观看，要定睛观看。换句话就是说呢，神说，我有听你的祷告，我有听你的呼求，我的回复就是呢，你要定睛观看，神会在我们当中做一件奇妙的事。但是这个奇妙的事呢，却让这个哈巴谷，我相信也包括了你跟我，我们大家非常的不明白，竟然神会使用加勒底人。谁是加勒底人？加勒底人基本上就是呢那一些的恶人，那个刚才我们呢看到那个经文里面，他们作恶多端的人来对付百姓。虽然这个东西呢我们是非常的不了解，但是神却告诉我们，我们要定睛观看，他会做一件事情。就好像今天神一样，透过这个新冠状病毒，我就把这个新冠状病毒比喻成这个加勒底人，好不好？加勒底人是恶人，不好的人，对吗？新冠病毒也是带来了非常多的那个人命伤亡，不好的事。我们也不明白为什么神会允许这个新冠病毒的临到，但是神今天的回复就是第一点，就是我们要定睛观看。我们来看定睛观看，我们怎样去定睛观看？在这样的一个光景里面，我们要怎样定睛观看呢？上个礼拜天里面我提到，凡事都有神的美意的时候呢，我看第一点呢，我们就要在这一种患难的日子里面呢，我们要去寻求，圣经告诉我们，寻求的
必寻见。上个礼拜我们提到呢，就是的很多人的那个反思里面，在这样的一个光景里面，他们也看到了，就是神的祝福也在当中，就好像亲子关系的那个拉近跟那个改善，我们也看到教会也尝试了那个新科技来补助了我们无法人与人见面的那一个时光。在这个新冠病毒里面呢，就好像这个当初这个犹大由以色列人被这个加勒底人欺负的时候呢，神说你要观看，观看他要行奇妙大事，就好像现在这个新冠病毒一样，我们要观看，让我们领悟到在这样的光景里面人的渺小。就算你有世界所有的财富跟那个知识，你加起来都不能够抵挡这个病毒的这个侵袭，跟解决这个病毒的这个带来的这个伤亡。至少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研发出那个疫苗。这个新冠病毒呢，也让我们领悟到人的脆弱，告诉我们，我们每一个人，这个病毒是不分你的背景、你的那个财富、你的来头这一些的，一国之首到平民百姓也会被感染。也让我们看到这个病毒里面的一些的奇妙的作为，一些好事呢，就是人间有温暖。我们看到报纸里面很多的义工，有些人捐钱等等，那一些好人好事，就在这样的一个不明朗的一个环境里面，我们看到很多激励人心的那一些故事，我们也提高了人的那个健康意识。然后呢，这个病毒也让我们领悟到就是根据那个报道，就是呢环境跟这个气候的那个感染数字降低，然后呢那个整个那个空气的那个数字被提高，然后呢这个臭氧层这个专家说那个臭氧层破洞慢慢在修复。所以呢上帝对这一个哈巴谷的问题呢，他没有置之不理。虽然当初他看到百姓受到了加勒底人，就是那些恶人的那一个欺压，神在当中说你要定睛观看神的作为，就好像现在一样，我们处在一个人生的不顺利的一个环境里面，你讲疫情也好，或者你讲你个人本身的遭遇也好，当我们处在人生的低谷里面，神要我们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要观看，我们要定睛来到神的面前。我们看第二点，神说在这样的一个不明朗的情况里面呢，透过哈巴谷书他要告诉我们什么呢？神在回复这个哈巴谷的时候呢，他的问题的时候，为什么好人好像呢被恶人欺负，为什么坏事会发生在好人，这样的一个问题里面，神做了这样的一个回复。他说应这意象关乎一定的日期，很快就要实现，绝不突然，纵有迟延仍当等候，因为他一定会来到，绝不耽误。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大家要专心听了，神回复哈巴谷先知的时候，当哈巴谷先知提问一个非常合情合理的问题，为什么坏事会发生在好人的身上的时候呢，神回复说你要等候。所以呢，我说第二点呢，等候的前一个部分，我说是这个等候是值得等候的，虽然等候的过程非常的痛苦，对吗？当我们要等候成绩的时候，不管是医药报告或者是学校的成绩等等，等候的过程是有时候会让人非常的痛苦，非常的就是呢心力交瘁的一件事情。但是神却要我们等候，等待的过程当中呢，也让我们领悟到一件事，神要操练我们要学习谦卑。因为呢，神让我们看到这世界的中心点，这个宇宙并不是为着我们个人的所谓的那一个要求或者是问题
而旋转。等待的过程当中，让我们晓得神还是掌权。等待的过程当中呢，让我们的心能够转向于神。这里刚才提到哈巴谷书，提到就是呢，我们要等待。这个等待，神说的这个等待呢，是绝不突然的，他绝对会兑现的。上帝就是呢，要鼓励哈巴谷，你要放心，神的应许说等待每事会发生，一定会兑现的。但是我们知道，刚才提到等待的过程，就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一个功课。经文非常的宝贵，他要说到你要等候耶和华。神的应许就像你现在这样的一个光景里面，不管是疫情这个疫苗几时能够研发成功，或者你个人的处境几时能够得到突破改善，或者是你跟孩子或者是同工朋友亲戚伴侣的关系几时能够看到有改善，神说你要转向于神，你要等候耶和华。等待的过程当中不要焦急，乃是要刚强，因为神要坚定你的心，你要等候耶和华。但那等候耶和华的必重新得力。亲爱的弟兄姐妹们，请注意听，是等候耶和华，不是等候你的问题，乃是你的心，纵然问题还在那边，但是神说不要用你的方法，乃是你要来到神的面前等候他，你不要在当中得到神给你的那个指示，他给你的那个启示，你在当中你必会重新得力。你们必如鹰展翅上腾，他们奔跑却不困倦，行走却不疲乏。非常美丽非常宝贵的一个应许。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在问题当中，在似乎看成是没有出路的光景里面，神说不要慌，你的心要镇定，要等待耶和华，他必会帮助你。葛培里牧师他就提到就是 God is never in a hurry but he is always on time。 神从不着急，他不会着急的，但他总是准时。换句话就是说呢，在神的时间里面呢，一定是最完美的。几时这个疫苗会研发出，都掌控在我们的神的手中。几时你的病会痊愈，掌握在神的手中。几时你的经济会得到突破，掌握在神的手中。几时你的关系会得到修复，掌握在神的手中。重点是呢，等待神。在等待神的当中呢，你的心是转向于神，而不是看着你的问题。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不要跟你的问题说，不要跟神说你的问题有多大，乃是今天你要跟你的问题说你的神有多大。哈巴谷书提到哈巴谷先知，他问了神，神啊，为什么你要差派这个加勒底人，就是那些恶人呢，来欺压那个百姓呢？神跟他说你要定睛观看，虽然当时他还不明白到底观看什么东西，神的作为他不明白，但是神又跟他讲你要等待。不明白当中不表示你就弃绝神，你还是继续的来到神的面前等候神。然后我们看第三点，等候神第三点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呢？非常的宝贵，就是要应信得生。什么是应信得生呢？我们来看那个经文怎样的说。加勒底人记得吗？就是那个恶人，自高自大，心不正直，然而一人必应信得生，必应信得生，或者是翻译成必应神的那个信心，
得胜。首先重点是提到义人啊必应信得胜。谁是义人啊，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你是不是义人呢？你觉得你是不是一个义人？其实神的心意是要你跟我每一个人在神里面我们都是义人。阿们。并不是我们有多么的就是的神圣，乃是因为纯属耶稣基督的救赎的恩典，今天凡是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他们个人的救主，就是承认我们是一个罪人，但是今天我们承认我们的罪，来到耶稣的面前承认我们的罪，悔改，真心悔改的时候呢，耶稣就应许我们借着他被钉死在十字架上所流出的宝血呢，我们被洁净，以致我们能够成为义人。义人里面呢，在回复神回复哈巴谷的那个呼求的时候，他跟他说，义人啊，就是你跟我因为我们的信心我们能够得救。换句话就是说，在怎样艰峻的环境里面，当时他们受到逼迫的时候呢，不好的遭遇里面呢，他们依然坚守他们的信仰呢，这一些人就好像神啊，耶稣在新约的时候他所说的那些忍耐到底了必然得救，意思是一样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今天环境不管怎样的环境，我们的神，我们继续把我们的信心仰望定睛在神的时候呢，我们必然得救。阿们。同个时候呢，他也提到另一个翻译是说，因为神的信实我们得胜。什么是神的信实？我们知道神的话语是全然信实的，神是的慈爱存到永远，他的信实是直到万代的。我们要继续等候神他的那一个所谓的那个介入，我们要继续把我们的那一个好的那个遭遇交在神的手中的时候呢，我们知道我们可以坚信神是一位信实的神。在等候的过程当中，我们并不是守株待兔，在等候神的当中，我们还是做我们该做的那个本分。就好像这个疫情这样，在等待那个教会几时能够完全的那个复会的时候呢，我们还是依然的举行我们的线上的崇拜，我们还是有我们的祷告会，我们还是有我们的小组聚会，我们还是有我们的开会一样。等待过程当中，我们做我们该做的那一个本分。这张图请问你看得清楚那个画面吗？应该是看不清楚了其实这个是在白天拍的，就是在200多年前，1780年吧，应该我们看一下对了，就是在1780年，在英国这个地方呢，是在美国的这个新英格兰，发生了前所未有的一次的白夜里面突然间转成了那一个黑夜，就好像你看了这张图这样。然后呢当时很多的人都非常的就是恐慌惧怕，这个是可以理解的。所以呢他们就说因为是大审判来了，世界末日来了，他们就放下他们的工作。话说当时在国会也正在开会，然后有些人是说我们就休会吧，但是其中一个人却说不要，我们还是继续开会。他就讲了这样的一番话，他就说，议长先生，今天是今天要么是大审判日，要么不是，如果不是则无需休会，如果是那样，我很希望那日自己是在这个履行职责，我建议点燃蜡烛，然后我们继续的整做事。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在等待的过程当中，我们并不是就是什么东西都不做，我们乃是继续做我们该做的事，因为我们的神是信实的，他的应许绝不落空。他说
他会帮我们，他不离弃我们，肯定他不会离弃我们。我们的神是以马内利的神，他与我们同在。当我们的痛苦来到神的面前的时候呢，神了解，他绝不会就是呢，就是不管我们。只要我们来到诚心来到神的面前，神一定会在他最完美的时间里面开一条道路给我们继续的往前走。这一条是一条恩典的道路。哈巴谷先知当时处在一个非常看似为没有公义没有道理的一个日子，看到百姓受到加勒底人的那个欺压，百姓在受苦当中，他向神呼喊，神啊，要等到多久你才会介入，你才会出手呢？神回复他，你要定睛观看神的作为，他会在当中行个奇妙大事。虽然我们不明白神透过什么样的方式，就好像现在神允许这个新冠病毒在当中拿走了，现在已经是38万多人就是因为这个病毒而死亡，感染的人数超过600多万，我们不明白为什么，但是神告诉我们定睛观看神的作为。在定睛神的作为方面呢，我们要继续的等待，不要跑前第一步，继续等待。这个等待的过程绝对是值得的。等待过程当中，让我们晓得我们的神还是掌权的。等待过程当中，让我们知道我们需要谦卑，因为呢，一切的发生，神都在当中，神还是掌控着。在我们等待当中呢，让我们继续秉持我们对于神的那个信心，不要放弃。等待的过程当中，我们也晓得我们的神是一个信实的神，他的应许绝不会落空。新冠病毒和阻断措施如何改变你看待生命呢？教会恢复聚会前，就是现在到接下来能够恢复聚会时呢，教会可以如何更好的爱护弟兄姐妹们呢？透过今天这篇讲道，神今天对你说了哪些话，你如何运用在生活当中呢？今天等一下在崇拜过后呢，我们有这个小组的那个聚会，我们就按着以上所提的三个问题呢，我们好好的彼此的分享。这个让我们低头祷告。亲爱的主，我们再次来到你面前的时候，主，我们今天向你呼求的已经不再是要等待多久，还要等多久这个新冠疫苗才能够研发呢，乃是我们要定睛观看神你在我们当中所要做的奇妙的作为。让我们学习等待你，让我们学习再一次的将我们的信心放在神你的手里。感谢主，因为我们知道你已经听见我们的呼求，帮助我们放下我们的重担，帮助我们脱去一切缠绕我们的累的罪，恢复神造我们荣美的形象。感谢主，谢谢主，你的应许告诉我们，疲乏的你要加能力，软弱的你要加力量，凡等候耶和华你的必重新得力。感谢主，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放下重担，脱去一切缠累。
恢复深造我的荣美形象，神你听见我的呼求，他也明白我的渴望，放下重担脱去一切缠累，恢复深造我的荣美形象，用在地上创造重担脱去一切残累，恢复舍照我的荣美形象，用在地上创造万物的主，他的智慧无法测度，疲乏的他自能力软弱的他加力量，耶和华，你重新的你，如鹰展翅上腾，翱翔在神的国度里，飞越所有艰难和风暴，单单注视眼目单单注视你的神，因为这正是神新的工作季节的开始。你要等候，因为神会将得胜的意念放在你心中。你要展翅，因为神会把机会摆在你的面前，唯有他能够带领你飞越风暴，重新翱翔。如鹰展翅上腾，翱翔在神的国度，上腾，
好一首如鹰展翅上腾，让我们领受圣灵的恩膏和大能，活出美好自由的风采。现在是家事报告时间，让我们再一次的欢迎我在线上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们，还有我们的新朋友们。让我们每一个礼拜天十一点钟的时候呢，我们能够在线上一同的来敬拜我们的神。感谢神，今天早晨我们依然在我们的教会平台里面有祷告。那下一个礼拜天呢，我们的祷告呢会是在线上 Google Meet 的方式。所以鼓励弟兄姐妹们，下一个星期天呢，我们不单是自己就是点击那一个衔接来一同的来在线上祷告，同时我们也鼓励我们旁边的弟兄姐妹们一同的在线上来向神祷告。这个就是我们在线上祷告的一些的画面。好，刚才有报告，就是呢今天这个讲到过后呢，请弟兄姐妹们就是点击你小组的那个平台，我们继续有这个线上的这个团契，按照刚才正道的那些题目，三个反思问题，我们可以自由的分享。但愿神在我们分享当中呢，他的名被高举，然后我们在分享当中，我们也看到彼此弟兄姐妹们呢，我们对于神的话语的那一种领受，来荣耀我们的神。现在是感恩十一奉献时间，我们感谢神给我们这一个感恩奉献的这一个福分。我们知道这一个奉献是我们基督徒的一个福分，也是我们敬拜的一环。神的话也告诉我们，我们要白白的得来。既然我们白白的从神而得来，我们也要白白的舍弃，因为施比受更为有福。让我们在神的家里面呢，让我们做一个忠心的好管家。让我们在奉献方面呢，我们跟神说：神啊，我感谢你让我有这个奉献的这个机会，让我在这样的一个教会无法面对面的聚会的时候呢，让我在奉献这一环，我要继续的做一个忠心的一个好管家，因为我晓得我奉献的每一分每一毫，神你都纪念。鼓励大家依然的以上网户口转账的这个方式来举行我们的这个转账这个奉献。好报告就到此，此刻让我们领受祝福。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我天父上帝的慈爱，我圣灵保惠师的感动，常与我们众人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聚会就到此，现在我们是线上团契时间，让我们在十二点半之前，我们就能够结束这个线上团契。祝福大家有一个美好蒙福的一周，主赐福，下个礼拜天见。